大势实力女团 My Moon 木就斜杠腰即将来台。男团大势实力女团 My Moon 木由宋乐、明星、灰人及花沙四名成员组成，各个成员皆具备主唱的实力，被称为因信赖而聆听的女团。而他们即将在9月1日6在新庄体育馆登场2018 My Moon 木 Concert in Taiwan。My Moon 木于2014年出道，由队长宋乐、rapper 明星、零五灰人及忙内花沙四名成员组成，各个成员均参与多首歌曲制作和编舞，也可互换担当角色，故有自身偶像称号，且四人开朗不做作，个性深受粉丝喜爱，成为 GOK RUSH 的代表之一。曾于2017年来台湾举办粉丝见面会，创下万售佳绩，也展现吃 CD 的实力唱功。今年3月携第6张迷你专辑《Yellow Flower》回归，一改原本的风格，这次以成员本身作为专辑企划，以花沙加上春天黄花作为专辑的主轴，主打歌《星光闪耀的夜晚》 Starry Night 更大成人气歌谣，三冠王的佳绩。此次回归共拿到9座一位讲座。今年 My Moon 木献给粉丝的惊喜不断，年初发行单曲 Paint Me， 3月写迷你专辑回归，3月底发行特别单曲每天见 Every Day， 是为了报答粉丝们的支持而准备的礼物。紧接着灰人发行个人单曲专辑 My Do You Know You，花沙与乐口合唱的《别给我》攻占七个音源榜一位，宋乐三场首尔个人首场演唱会秒杀，更加开釜山演唱会。明星也在5月发行个人专辑《So Fresh》。而时隔一年，麦门舞也再度为金装律师演唱《梦中的你》，简单的乐器伴奏衬托出四位成员的好歌声。9月1日6在新庄体育馆登场2018 My Moon 木 Concert in Taiwan， 是 My Moon 木首次来台举办演唱会，现场将带来最精彩的舞台活动，门票将于7月14日6开卖，木木们务必把握机会，相关活动讯息请密切粉丝专页。https://www.facebook.com/70international/